好，继续来看到秀林乡公所为了推动本乡的儿童以创作的方式记录泰鲁格族历史与文化的特色，并且借由绘画创作比赛来建立原住民族文化艺术永续发展的基础以及自我的认同。四月份来征件，参赛作品件数总计有250件。那么秀林乡长王玫瑰同时也颁发奖状给优秀的学生。秀林乡公所为了推动本乡儿童以创作方式记录泰鲁格族历史及文化特色，并且借由绘画创作比赛建立原住民族文化艺术永续发展的基础以及自我认同，并且在113年四月份开始征件，参赛对象为本乡的儿童，参赛作品数件共计有250件。秀林乡长王玫瑰表示，孩子是我们的未来主人翁，如何提升部落亲子阅读以及艺文风气，一直是幸福秀林市政重点的目标。在秀林乡民代表会的全力支持之下，每年透过0到5岁亲子推广阅读计划、故事妈妈以及书香列车、校园巡回服务、青少年阅读计划、乐林推广阅读活动等计划，已经渐渐看见成效。近年来，公所积极从儿童教育扎根，这是秀林乡公所第一次举办绘画创作比赛，促使本乡儿童探索族群传统文化，进而培养对部落文化的学习及认同。再次感谢花莲县政府、花莲县文化局以及担任评审委员东华大学艺术社系林永立教授、国风国中美术班蔡明杰老师、吉安国小视觉艺术郑小平主任、中小国小视觉艺术于敏燕主任，庆祝泰鲁格族正名满20周年系列活动。我是小小泰鲁格族绘画创作比赛，作为未来公所实施艺术以及人文活动的课程的参考，让艺文活动的参与能够更落实在生活当中。秀林乡公所并且在6月15号在水源村东方夏威夷乐园就址举行颁奖活动，来表扬优秀的学子。记者中立学校报道。